小云，对不起，我不知我们竟然是同源元神。我的元神修复是以损耗你的元神为代价的，是我疏忽了。你有何怨言，尽管向我讲出来、哎。我与仙君下凡历劫三次，经历了那么多事情，若是因为这些事儿…… 我就误会了你的话，那我岂不是太笨了？虽然不知道我们为什么是同源元神，但我知道仙君绝对不会害我的。仙君把玲珑心给我，不只是为了治愈我的心疾，也是为了修复我的元神。这才是我应该做的，因为，我绝不能看着你为我牺牲啊。 可是仙君要与魔头战斗，还要守护六界苍生。若是元神无法修复的话，沧海复生，那该怎么办呀？若是要牺牲自己最心爱的女子才能拯救苍生，本座还算什么战神啊？可是，肯定会有办法的，相信我。 哎，你许愿了没有？生辰这一天当然得要许愿啦，把眼睛闭上，快。本座出宫。 以麒麟族之名，召战星元神之力，护我所爱之人。护神咒失败了，我。 什什么护神咒啊？啊、哦，是我麒麟一族代代相传的家族传统。若是认定一个人作为终身相伴的爱侣，那便可以在他的元神之上种下独有的护神咒。这原本是我为你准备的生辰礼物啊。嗯，兴许是仙君元神受损，所以才。 没关系的，我已经很感动了。那也不行啊，必须给你种下护神咒，确保你原身无恙，这样才能让我安心与你下界历劫。我再试试。哎呀，好了，仙君难道就不想知道我许了什么愿吗？我的愿望就是可以天天和仙君待在一起，像今天这样无忧无虑，相依相伴。 还是要祝你生辰快乐。